嘿，我是俊。有件事我一直觉得特别奇怪，AI 这2年明明进步得非常夸张，会写代码，会做数学，会看图片，会做研究，会调用工具，甚至已经能拿国际奥数金牌。但为什么我们普通人每天打开 AI 干的事情还是帮我查一下，帮我写一下，帮我总结一下，这个是什么意思？然后他回答：我复制，我粘贴，我自己继续干活。模型都快被吹成 AGI 了，怎么用起来还是一个比较聪明的问答机器人？我先下结论 ，AI 不是没进步，恰恰相反，是 AI 的智商已经跑到了产品前面。先看它到底进步得有多变态。Stanford 的最新 AI Index 里面有一组非常夸张的数据，前沿模型在 Humanity as Last Exam 这种专门用来难倒 AI 的测试上，一年提升了大约30个百分点。2025年的国际数学奥林匹克竞赛 Gemini DeepSeek 拿到了35分，已经达到金牌水平，是不是感觉人类快完蛋了？别急，同一份报告还有另外一个测试，让 AI 看一个普通的模拟时钟，告诉你现在几点。顶级模型正确率只有50.6%，人类是90.1%。一个能拿奥数金牌的 AI 看钟，差不多还有一半会看错。这就是今天 AI 特别诡异的地方，它不是像人一样从小学一路读到博士，所有能力一起变强，它更像一个极端偏科的天才。有些事情强的不像人，有些事情蠢的也不像人。研究人员把这种现象叫锯齿型智能。但是还有一个更大的问题 ，AI 进步最猛烈的那些能力，普通人平时根本用不到。OpenAI 研究过真实用户到底拿 ChatGPT 干什么，结果大约49%的消息属于 asking， 就是问问题、找建议、要判断，而实用指导、信息查询和写作这3类加起来占了大约3/4。所以这就出现一个非常有意思的错位 ：AI 实验室每天都在告诉你，模型推理又提升了，编程又提升了。科研又提升了 ，agent 又提升了，但是你每天最常干的事情还是帮我把这封邮件写好一点。这就像一家车厂告诉你，发动机已经从200匹升级到了800匹，但是你每天还是堵在市中心开60公里，你当然会觉得好像也没什么革命。但是我认为更关键的问题还不是这个，真正的问题是，今天绝大多数 AI 依然被关在聊天框里，你问他答，然后呢没了。下周我要去东京开3天会，帮我安排一下。今天大部分 AI 能给你一份非常漂亮的方案，航班建议、酒店建议、行程建议、天气注意事项，看起来很聪明。但最后谁去订机票，谁去订酒店，谁把会议加进日历，还是谁付款。所以今天 AI 最尴尬的地方就是它负责想，你负责干。这就是为什么 AI 这么聪明，你却没有感觉自己突然轻松了10倍，因为最后1公里还全部在人类手上。那 AI 为什么不能直接替我做？其实已经开始能了。Stanford 统计了一个专门测试 AI 操作电脑的 benchmark， 叫 OS World。前2年 agent 成功率大约只有12%，到了2025年已经提高到66.3%，这个进步非常恐怖，几年时间接近6倍。所以 agent 绝对不是骗人的 PPT 概念，它真的在快速进步。但问题也恰恰出在这个66.3%。换句话说，在这种结构化电脑任务测试里，它还是大约3次会错1次。一个聊天机器人3次错1次，你可能只是觉得它有点笨。一个真正替你工作的 agent 3次错1次，你敢用吗？让它总结文章，错了，你重新问，让它替你订一张5000块不能退的机票。日期错了，这是钱，让他帮你给客户发邮件。收件人错了，这是事故，让他操作公司数据库。东西删错了，那就不是一句抱歉能解决的问题。所以有一句话我觉得特别重要，回答错了是模型质量问题，行动错了是现实责任问题。这就是从聊天问答机器人跨到 agent 真正困难的地方，不是 AI 会不会想，而是你敢不敢让它做。这里还有一个很反直觉的问题 ，agent 不是完成1步就结束，真实世界里的工作可能要连续执行几十步甚至几百步。假设一个 AI 已经非常厉害了，每一步成功率99%，听起来高得离谱。但如果一件事情需要连续100步，而且我们做一个非常简化的计算，100步全部正确的概率大约只剩36.6%。所以 AI 真正要跨越的门槛，不只是把单个任务从95分提高到99分，而是做几十步不出错，出了错自己知道，知道以后自己修，修完还能继续，这叫长期可靠性和失败恢复，这比再聪明一点困难得多。现在已经开始有一些证据说明，一旦给 AI 真正的手，它的使用方式确实会完全不同。OpenAI 今年公布了一组企业数据，到2026年6月，在企业客户里 Codex 产生的输出 token 已经占 ChatGPT 和 Codex 合计的64%。这个数字本身不是最重要的，最重要的是 OpenAI 特别指出 ChatGPT 和这种 Age NTIC AI 完全可以使用同样的前沿基础模型，脑子可以是一样的。区别是什么？ ChatGPT 主要跟你聊天，而 Agent 拥有工具，它能操作电脑、找文件、改文件，连续执行多个步骤。突然整个产品就变了。所以一句话，同一个脑子关在聊天框里，是顾问接上电脑和工具才开始像员工。这也是为什么我认为 AI 接下来真正的战争可能已经不是谁的模型再聪明5%，
而是谁能获得更多上下文，谁拥有更多工具，谁拥有更多权限，谁能记住你过去做过什么，还有最重要的，谁值得你放心把事情交出去。想象一下，未来 GPT 和 Claude 智商差不多，但是一个 AI 知道你的邮件、日历、客户、文件、公司历史、个人偏好，还有你过去3年的决定。另外一个 AI 第一次见你，你选谁？根本不用想。所以 AI 的前半场争的是 intelligence 智商，后半场真正争的很可能是 context、action 和 trust 上下文、行动、信任。所以回到最开始的问题 ，AI 这2年进步这么大，为什么你还是觉得它只是一个聪明的问答机器人？因为你的感觉根本没错。今天我们已经拥有一个会做奥数、会编程、会研究、会分析的大脑，但大多数时候，我们依然把这个大脑关在聊天框里面，让它给我们提建议。真正下一次让普通人明显感觉到 AI 发生质变的，我认为根本不是 GPT 下一代再聪明20%，而是有一天你不再问他这件事情我应该怎么做，你只需要说我要这个结果，然后他自己把事情做完。2022年的 ChatGPT 让 AI 从搜索走向了 Answer， 而下一次真正的 ChatGPT 时刻一定是从 Answer 走向 Action。关注我，分享更多 AI 使用心得。